是公司第一台，刷落来请收看咱的新闻。7月2日大罢免投票，支持者和反对者拢把握上尾一个拜六礼拜办造势，尽全力咧催票。法国发布印太战略报告，反对中国改变台海情势。美国军官员认为台湾饼普京机通反制中国。风台外围环流风豪美，花莲水崩山真侪路袂通，南怀公路石头放落来，市区做大水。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7月20公司台记台的暗新闻，我是梁怡珍。大罢免后礼拜7月26日投票，支持者和反对者归心咧催票。民众党超工伫咧民进党党部头前造势，展现南北合的气势。那民进党是以罢免团体为主，罢免齐卡新这案的代表人则形成独含立营议员做伙办造势，全力要催罢免的同意票。7月26，不同意罢免。故意选伫民进党中党部前造势，民众党举办民主起义活动，不过唱呼吁就支持者反罢免，向民进党的专制独裁讲唔。前党主席郭文铁的家后陈培基伫面册讲到，若罢免成功，郭文铁永远袂互人放出来。佮伫现场头一届表态反对罢免。正常选出来的一个立委。为什么在议事跟你不合的时候，你就要把他们罢免掉？所以我反对这一种罢免的这种恶罢。希望能够我们的司法单位能够让柯文哲主席能够行使他的公民权能够让他出来投下他神圣的一票。包括齐卡心在内的台北市5个面临罢免的南委嘛到场，展现南北合气势，共同呼吁投无同意票。另外一边罢免齐卡心领衔人周兴成甲民进党台北市议员嘛举办台北同意罢第2场大造势。可是今天的国民党立委完全不管这些，只要傅崐萁一声令下，不管法案是什么内容，看都不看，他们冲过3审。这个对我们台湾是不得了的伤害。头一部立委罢免案投票倒算，那里拢检判中的选民投票率可能无悬，双方希望在动员退票的同时，也会当催出中央选民的票。立营也是以罢团为主体的路线。民进党秘书长林佑昌就到新北，替罢免南委廖先祥的团体，佮考试前一天，南营伫台中举办的佮爱我一届反罢免暗会。恐怖爱人不值得再爱一次，更不用讲说他们是伤害，在伤害爱人，在伤害这个大的家庭，所以我觉得这样的一个诉求，理性的一个民众应该很难接受。台北市5位国民党立委都非常的优秀，我们希望大家站出来投下不同意罢免。台北市长蒋万安赶场陪南委王宏维、李干寿扫街，中共前党署长赵少康嘛到新德市陪南委田正乾、市长高虹安到街路开讲，呼吁选民出来投无同意票。即马比的都是投票率，罢免方甲反罢方拢把案黄金周末互相拼场。记者采访报道。台中市第4、第5甲第6选区的公办电视罢免说明会起稿，今仔日嘛是投票进程上尾一个礼拜。台中市罢免南委的团体发起游行，放进帮要造势催票。二大罢免最后第6天，台中市罢免国民党立委的团体20日下晡发起大台中我同意游行，半千人提旗啊对市民广场行到北区元宝宫。同一天也是台中市4、5、6、3个选区的公办电视罢免说明会，早起由第4选区首先举行。林建宁、吴兴如认为廖伟雄若有礼仪廉体，应该爱随时执。廖伟翔，如果你还记得什么叫做礼义廉耻，就请你应该知所进退。不过廖伟雄的反击，加顾严武的廉体对课纲内底删掉，就是民进党。把顾炎武的廉耻从课纲删掉的，就是民进党。这个到现在社会上还有非常多的家长非常的反对啊。20日下晡是第6选区罢免说明会，罢免林建林、林景明判评出席，伊批评卢廷伟受恶法电话委。
罗廷伟自从进入立法院后，他通过一项又一项的掏空国家法案。我们清楚明白一件事情：民主不是4年投一次票就结束。也罗廷伟是强调，民进党发起恶霸，也一直对造谣抹黑。我们看到民进党用国家的机器追杀我们，民进党用人民的纳税钱追杀我们，民进党用司法在追杀我们。另外，第5选区罢免说明会是20暗时7点进行。迄个大罢免游行到元宝宫了后，由民主大市集音乐会这活动继续到暗时。罢免投票进行的这礼拜，大家拢用尽全力来做事。记者综合报道。来关心昨摆啦，台北有一台公车甲桃园病院医生撞死，引起关注。这个司机呢是偷食包，无照起工，手无拿笔拿确认，嘛无先打档啊，就直接倒滑才会出车祸。这情形客运今仔日开记者会会实的，当事长嘛当场宣布辞职。新兴客运的高层，几多遍向死者的家属甲社会大众行礼会实的，对因兜的公车19日总统官舍边啊弄死波托年间的名医，代志过当天，董事长亲自出面说明，涉案的驾驶伫经过人行道时阵，无照规定避之差，也无停车才开。第一个没有超速，第二个没有这个违规转弯，但是犯的最大严重错误就是没有做指查确认。涉案的司机63岁，已经依照过失致死罪嫌侦办，经过检方核实5万块交保，对员工出代志，董事长也家己请辞。公车伫咧经过路口，爱做指差确定，这项交通规定已经推测真久啊。不过就算资深的司机，也无一定做甲真确实。指查确认是在我们台北市、双北市公车业者推行了好几年，显示我们公司的内部管有一定的落差。表示我们公司在执行面跟督导面的方面呢都没有落实。新兴客运提出改善措施，包括驾驶伫咧出车之前要加强宣导停车即开的规定，也强化教育训练做实际演练，提升一条盲区警戒，要个赶紧正式车的拢级有警加偏离系统。台北市长蒋万安指示相关局处依法追究责任，而且公布检视案发地点的交通设施。将在下周一下午2点半进行现场会勘，就该路口的行人交通安全改善措施进行评估，包括路口西北角的行穿线退缩、增设庇护岛及行人灯等改善措施的评估。交通局官员按算2月下昼，会去事故现场会勘，检视即卖交通设施，看是毋是爱调整。公司新闻综合报道。关心台师大查某脚球队抽血换学分一案，检方上紧拜一对约谈教练周大英。脚球协会拜3嘛要开纪律委员会，可能会注销周大英教练的资格。有学者就认为，人为这件代志会当看到学术体系和运动领域，这基本人权的认知是真欠缺。台师大女脚球队抽血换学分的风波的滚价，学校19开记者会，校长是带头鞠躬会室内，对无同意书收取经费事后发放这证据。计划主持人陈忠庆承认第1年做计划主持人出国无伫台湾，这在事后互受试者签署同意书。不可思议啊！远远不是只是研究伦理，更严重的是它是违反法律的规定。事实上，他们到底知不知道自己参加了几个计划，抽了多少血？这件事情上面，到目前为止，即便昨天的那个记者会，我觉得都没有厘清。学者是认为，宪法法庭过去判决，就算是检警机关伫咧侦办毒品案件时阵，对极度嫌疑人用作抽血检验，也已经互大法官认定违宪。台师大女脚球队的案件显示，学术体系甲运动训练领域对基本人权保障的法律认知明显不够。或者说他能够了解他这个是基本人权，他就不大可能会在还没有让对方同意跟知悉抽血之后的用途，在当事人不知道的情况下就开始做了，那是蛮离谱。经过了解，检调已经锁定周大英研究主持人陈忠庆教授等相关人员，相信自一开始陆续约谈，检方也传唤今期省顶女脚球队受害者组成，公布调查清楚抽血过程当中，疑似有非医术人员抽血违反医术法定的代志。事件后续追究会由教育部主席、卫福部会参加专案小组协助调查甲法规的解说。
因为现在并不是非常确定到底是有几个研究，时间到底是多长，这中间的 IRB 还有就是说相关的人体试验伦理跟学生这边的知情同意的状况到底是如何，这个教育部已经在启动调查，那我们这边会来协助跟配合。除了检讨动作以外，篮球协会进前接到体育署发函了后，按算7月23开纪律委员会，依照特定体育团体建立运动教练资格检定甲管理办法，周大兴向其被注销教练证，而且重新变更申请教练资格检定。记者综合报道。中国不时来乱食咱豆腐，根据法国发布的印太战略报告，讲中国是起步坑，破坏印太安全。报告嘛讲到反对中国改变台海情势，那咱台湾的防卫能力嘛是国际焦点。有美国经官员就认为，咱台湾扩展无人机的战略，让中国唔敢凊彩拍台湾。无人机伫暗暝参加演习，正做今年汉光的特点之一。无人机是现代战争袂使欠缺的角色。美国将自中国大使伯恩斯伫美国年度阿斯本安全论坛中指出，台湾扩大无人机战略，会让中国伫反台前有所顾虑。And it's good to see that Taiwanese do two things in the last year: acquire and begin to produce drones at a massive scale, and to achieve attack weapons as well. That can be counterproductive for the Chinese Navy. 中国无放弃武力反台，法国18发布更新版印太战略报告，关心中国伫台海行为破坏印太安全。事件若是台海发生高强度冲突，会冲击全球经济。国家反对单方面改变台海现状的立场，纳入战略内容。充分彰显维护台海和平稳定已成为国际社会的共识及共同利益。包括英国、法国、美国等19国参与的核心军岛联合军演，英国国防大臣施里表态，英国对印太区域的承诺真坚定。专家分析，英国、法国等欧洲国家愈来愈关心印太局势，对台湾是好代志，也希望有实际的行动。如果只有相关的户口号，你不如后续有一些实质的意义与各国之间的演练。不管是实际的作战任务，或者是一些比如说征收、包含救援等等的一个演练。美国退役海军少将蒙哥马利呼吁汉光演习应该走向双边演习，纳入美军人员进行整合训练。就有评认为，北京的态度也是关键。不过，美国国务院副发言人休斯顿伫日经亚洲专访，虽然拒绝回答中国反台的假设性问题，不过嘛提醒印太国家甲中国直接爱谨慎负责。记者采访报道。中国有影出头了，即阵奥博甚至是上准台湾的少年人，因伫咧2016年就推出经营计划。中国是要求各家企业爱提供名额，予台湾的学生去实习。今年校选各代办，甚至是动员几若10间的公司，食的大的拢总包，逐工阁补贴学生100块人民币。中国统战的手法多变，为了巴结台湾少年人，2016年开始推出2年计划。今年各由中国各代办动员几10间中国各家企业，提供274个大学生暑期实习机会。除了食大全包，每人每工补贴100块人民币。有别于过往，不只是吃喝玩乐交流，还砸钱吸引台湾青年赴中国实习，提醒年轻人要停看听。避免落入统战的圈套。每天都怕人家统战我们也可以统战他们。大陆年轻人如果来台湾看到台湾，自由、开放、民主、进步、言论自由，大陆年轻人我们也可以统战他们啊！我们要有信心啊！根据了解，经营计划是由各代办下令，只是爱重点城市的国有企业提供名额，予台湾的学生实习。全国私校工会理事长吴中春伊讲，进前几年确实有听过经营计划，不过这阵两方关系紧张，学术交流差不多中断，基本上未有学校协助宣传学生去中国实习。大概在去年，大概就全面都断绝这个学术交流的管道了。包括我们老师现在如果要去参加大陆的学术交流，我们都也很谨慎。如果是国际性的，我们 OK。但是如果是大陆他主办的一些学术研讨会，我们大概教育部都建议我们不要去了。校园统战类似事件，较早嘛捌发生过中华昆平会涉嫌招收大学生参加统战团，后续因为无伫期限内改善会务问题，去内政部依法改善处分。会当讲是两岸青年交流第一品牌的结成团，嘛互外界质疑活动牵涉到统战。内政部甲教育部拢伫查，这个会的相关活动敢有违反两岸条例？
记者采访报道。来关心天气，风台外围环流大风雨，尤其花莲甲台东拢传出灾情。这花莲的富里、玉里甲岛溪是水崩山，真侪路拢袂通。那台东的南环公路石头崩落来，市区的雨水透袂离，全做大水。连续落2天大水后，花莲县灾情陆续出现。4月初3地动了后，县政府伫富里乡临时兴建的轮天甲明理大桥溪底便道，过去大水冲歹去，造成当地居民甲农业的机具出入真无方便。向公所现调派机具去抢修。我想轮天大桥西侧冲毁的比较严重，短时间内可能没办法修复的。明理大桥的部分的话，期盼在短一个礼拜之内能够做一个初步的一个安全铺解玉里镇甲岛溪乡为19暗时就发生土石流，部分社区另外道路受阻碍。20号克浪旁2地公所随派机具抢修，也呼吁县政府重新检视秀姑峦溪疏浚计划。我们一再的呼吁秀姑峦溪的疏浚必须由下往上来疏，并不是显地点式的。南环公路台东县境路段为无路到向阳，透早嘛发现真侪所在崩塌中断，公路局沿路抢修，尾仔嘛已经会当通行，不过爱提醒用路人，目前非必要暂时唔通上山。纯粹旅游的话，其实可以规划其他的路线。如果是你是工作一定要往这个山上，那可能要随时跟公路段保持联系。台东市区因为连续大水后，市区丰英路的巷仔路排水不良，造成30外户厝淹水，民众开规工清都清不完。这边变成低洼，当成滞洪池吧。另外，台东市南往里通往火车站的道路也持续淹水，有半点悬。警方由封锁线暂时封起来。台东县目前落尽雨时阵不加大，部分农田已经出现淹水灾情，农作物的损失后礼拜才发到勘灾。记者采访报道。顶回风台但那是扫中南部居民即阵是咧拼装修，头壳冇咧烧。来看家己有家条倒去，这地岩风险的石棉厝遐是落甲规涂骹。路边倒去的树啊，即马捡做伙嘛，被输是一粒山。另外，台南物理监事因为征收的问题，和居民起冲突，甚至阁有侥幸失地的人咧甲灾民骗钱。规堆的石棉遐甲材料，家己遇到即个市街场因为风台受损严重，粗估敢若破去的石棉遐就超过10栋，想到要清，也阁有真贵的清运的费用，互市街人是要靠无目屎。原底是唔免钱的，风灾以后输免偌。讲一栋要45000。石棉是有毒的事业废弃物，因此请畜牧业者先自行打包装袋，暂置于场中，同时向县政府登记。石棉有地岩风险，必须要小心处理。农业处提醒业者，袂用做一般的废弃物垃圾，爱包起集中了后，等待办理清运。洪灾了2礼拜，嘉南地区因为受灾严重，衍生部分救灾问题。台南客家3庆里16团说，李干事、甲里长、甲里民因为厝顶修理问题发生冲突，甚至刀仔拢摕出来。李干事扯咧乌巴桑，甲问讲你是咧扯安怎？伊就为扯包背一支水果刀仔起来。我发3届，你管定了。伊也不得遐点的涂骹。代志闹到警察局了后，三方拢决定无提出告诉，才结束闹局。就伫西区民众继续整理家园时，也传出不少分子趁人需要时，联络厝顶真需要修理的受灾户，加先接单要修理。收真悬的定金了后，失去联络，厝主看到也伫漏水的厝，就要哭出来。2处理只是结完，那时候18号要过来种，材料都会进来，放心免惊。那个18号一直等，一直等。小小们不要利用这个时间来增加我们整个灾害复原、灾害复救的一个难度。市府牵这个那趁人盗火、抢劫的行为，警方缉捕了后，19赶紧甲涉案嫌犯抓到，专案移送地检署侦办。4单的受灾户后续找到工班，希望赶紧甲厝修理好。记者综合报道。家己有超过6000户的厝去互丹那市扫害去，有的庄卡所在是一直等无人来到征收。即阵到消防警员甲志工来到卡手，希望灾民会当量早恢复本地生活。清理厝顶的厝遐替破去的所在来看旁部，家己关消防局的消防人员、甲警义消的志工来到布地，协助一寡弱势家庭来整理甲补强因为风台受损的房屋。原则上，我们还是这边接受我们社会局的一个安排在这个名单之内，我们尽量来协助这一些独老啦这些低收入户的一些民众。台风过后，房屋顶漏水，
那急需要帆布来覆盖，这里的人都没有人员可以帮我们覆盖。那我们今天我们的消防跟义消同仁啊，都利用自己的假或是休息时间来帮忙。除了消防单位，平凡嘛，更有民间的善心团体来到庄卡摕一寡食单到整理厝。在地船长讲，庄卡所在较无少年人，大位拢咧抢找无工，善心团体伫摆帮忙，互灾民会当赶紧恢复原本的生活。在救的当中，咱都无在救，因为只有差不多咱这方面拢互救呀。我都联络我们的希望义工团动员，你过去对阮下集团嘛来去过厝，对这路线虽然速度不够紧的，去下晡的时阵随赶到有影来赶到现场。嘉义县政府表示，因为风台受损的厝超过6000户，即卖因为欠工欠材料的关系，只会当做一寡补强。若果拄到风雨，惊会有结构安全的问题，已经有准备刷来协助的计划，随时会当替一寡独居老人也是弱势家庭提供临时收容的照顾。记者林慧婷，嘉义报道。第3届500碗名单昨已经公布了，这是一项针对台湾在地点心的评选机制。这届拢总有462间店入选，其中得到上侪评审甲意的店有5间，这彰化县就占2间。一粒一粒形状特别肉圆浸伫大鼎内底煎，加开 QQ 外皮，内底是竹笋甲猪肉，佮配合提侪酱汁，互人食到脆烂。中华宝岛的肉圆尖是有名在地美食点心。那日本第3届全台小吃500碗，佮得到相关荣誉的3碗，拜一透早都真侪人。这非常怀念的好滋味，因为以前小时候我们阿公就常常带我们来吃。工作边啊，这间好食。在地拢介绍这间。彰化的肉圆都是圆的，然后我们它就是一颗圆圆的、大大的。我们这种是比较属于三角形的肉圆，然后有手痕的。在彰化市的北门口肉圆，共款得到3碗。彰化一摆有2间小吃得到500碗，最高认据，唔但点头欢喜，彰化人也感觉真强好。这摆全台小吃500碗名单内底得到3碗，也佫有台南客家小卷米粉、宜兰花莲的桥头臭豆腐，也佫新北的朱记火鸡鸡。花枝非常大块，而且厚度有一定的厚度这样子。OK。然后整体的调味都很好。对，算还 OK。蛮有嚼劲的。500碗是由平面媒体伫2023年创立的全台小吃新指南，后袂少人叫这是台湾版的米其林必比登。今年已经是第3届，有50位评审选出心目中值得食的台湾小吃。这届全台有462间入选，其中有15间已经是连续3届入选，实表员工是真强。记者综合报道。国际新闻：叙利亚南部贝都因族和德罗斯族发生教派冲突，双方对下一礼拜临时总统呼吁双方要遵守停火协议。美国嘛介入叫以色列停止攻击叙利亚。虽然目前是暂时停火，不过贝都因族放条讲，若无讨到公道，就会继续战落去。叙利亚临时总统夏拉19发表电视演说，呼吁苏伊达的贝都因政府也有德罗斯族派系遵守16特成的停火协议。资讯部长随后也讲，双方第1阶段停火协议会在苏伊达地区生效48点钟。ومنع لانزلاق الأوضاع نحو احتراب دائم جرى الإعلان عن وقف لإطلاق النار يتضمن تفاهمات توافق عليها الوسطاء مع الدولة السورية لضمان فض الاشتباك القائم ومنع تجدده في المستقبل وإعطاء فرصة للحلول السياسية تحت مظلة الدولة. 在宣布停火生效前一天，苏伊达又爆发新一波的冲突。对叙利亚各地来援助贝都因族的阿拉伯部落士兵加入战火。随行的英国天空新闻记者也看到这个战争的情况。Okay, there's a lot of firing going on. We appear to be surrounded. Suddenly, after a lot of quiet for a long period, there's an awful lot of firing. 在第1阶段停火生效了后，苏伊达地区的贝都因士兵也暂时放下武器处理伤兵。内政部也宣布派遣安全部队进驻苏伊达，来防止冲突再发生。这场内战持续将近1礼拜，以色列16甲17两天连续轰炸大马士革甲苏伊达，来保护立场支持以色列的德罗斯族。
当时空袭甲造成正伫报新闻的苏里亚电视台主播赶紧走。这场浪费冲突到即阵已经造成几百人死亡，尽管已经达成停火协议，不过北都因战士领袖讲，该族的老人妇女甲囡仔遭到斩杀，除非讨回公道，若无会继续来战斗。公视新闻张淑君编译。天气玻璃仔做来关心明仔载各地台温度。北部地区25度到30度，中部地区25度到31度，南部地区25度到31度，东部地区25度到28度。外岛地区26度到29度。感谢你收看今仔日的下暗新闻，我是陈怡芊。稍等下车继续收看台湾技术谱，明仔载同这个时间，咱再会。你即马收看的是公视第一台。艋舺龙山寺是在地的重要信仰中心，有老母厝的家友嘛会来遮。为6月19开始，艋舺公园进行14个月的工程，市政府按算重新打造这个